嗨嗨，大家好，我是 Kevin， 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开箱我的韩国战利品。坦白讲，在去韩国之前，我真的觉得我不会花什么钱在买衣服上，想说这一次去应该花个台币10000左右买衣服就已经差不多了，极限了。结果就是这么的出乎意料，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一次去韩国，我又把我的钱变成了哪些样子。首先第一个就是来自 Eder Arrow 的牛仔裤，这个品牌我跟大家讲， Eder Arrow 你们去韩国一定要逛，即便是不买东西还是大推你们去逛一下，因为他们的店在韩国有蛮多间的。那我是去了宏大店跟圣水店，两间店的装潢都超级漂亮，它是服装店，但是整个装潢的浮夸度真的是有一种展览馆的概念，重点是圣水洞里面竟然还有水池的装饰，超扯。即便衣服还好，这间店我还是大推你们去逛一下，真的是太值得，太有趣了。那这个品牌 Eder Arrow 它除了店铺之外，再来就是他们的组成也非常的特别。这个品牌呢，他们没有主理人，他们是有很多个来自不同领域的人，有平面设计，有餐饮，有建筑，有各类的领域的人集结在一起一个品牌，然后全部人都没有露面过，是一个非常神奇的组织的概念了吧，就蛮像是韩国的小设计的部分。其实他们的重点就是 unisex 中性的风格，他们的衣服没有规定男生还是女生穿都可以穿，版型的话就是宽松，都是平常我们常见的品项，但是透过了拼接颜色跟一些变化，让它的单品在更特殊更有设计感，算是比较有高级感的街头感的韩国品牌。然后这一次我入手的呢，它是一条宽版的茧型牛仔裤，就是宽松的轮廓，然后裤管是这样子宽下来到了裤脚的地方，会再稍微往下收一点，可以修饰腿型，算是宽裤里面比较不会这么显矮的款式。这个地方全部是用了水洗的黑色，这个地方呢则是全部拼上了一个不一样的毛料去做点缀，然后是从这个地方一路延伸到裤脚做一个拼接，看起来好像都是黑色没什么特别的，可是近看就会发现侧边这个装饰超级好看，而且它的毛料还不是一般单纯的毛，是上面有带一点点些微的花纹感，也是有呼应它旁边的水洗面料，是有一点黑灰黑灰的感觉。后面的地方做了品牌的皮标，裤子的左前方有放上了品牌的织标，最后就是一个很可爱的小点缀，右脚后面的地方放了一个蓝色的小皮标在上面，这个好像是他们裤子每一条都会有的一个设计。这个设计虽然说它的面积不大，可是点缀效果我觉得很好，很有品牌的辨识度，也不会太过张扬。价位就稍微高了一点，因为这个牌子的定位本来就比较贵一些。这条的价位当初买好像是10000到11000台币之间，但是韩国买还是比官网买便宜，就是韩国当地买的话是11000，可是官网我看这条裤子好像16000左右，所以如果是喜欢 Eder 的话，在韩国本地买，即便不能退税，都还是比国外官网直接买划算很多啦。总之就是有去韩国的话， Eder Arrow 这家店一定要去朝圣，东西好看之外，整间店的氛围装饰太赞。再来下一个品牌，则是这间店大家已经在 IG 被我洗版很久了，韩国品牌 This is Never That， 这个牌子应该大家就比较不陌生，因为他们其实跟很多大牌子联名过，大家都听过，可能像 Converse 啊，或是 NB 的1906等等等的联名很多，应该大家都多少耳闻过。这个牌子呢是在2010年创立的，他们品牌的名称 This is Never That 的取名原因呢，则是来自了 Transformation 这个单字的含义，就是表示主理人们将他们的想法跟创意通过设计还有用料，把它变成是实体的一个想法跟决心。品牌的风格呢以街头为主，很多的灵感都是来自于美国的滑板文化，所以偏美式街头的感觉。这个牌子也甚至有了美国版的 Supreme 的称号，来头非常的不小。这次买的单品第一件就是这一件卫衣，如果大家看过 Vlog 的话，应该就会知道当下我被它直接烧到，超级喜欢的。首先就是它的面料，这个厚棒的材质，但是维持了柔软的作用感，很挺但是又不会很僵硬，一摸到就被这材质给烧到。再来就是它的颜色，它的颜色呢是深蓝色，可以大家近看一下，
它整件都有做了水洗的处理，而且是很明显的水洗，你拿远远的看都可以看得出来，它整件衣服已经有这种水洗的色落痕迹，近看的话超级明显，每一个部分，缝线处、面料处、领口的缝线，每一个地方都有满满的做旧效果。它在螺纹的地方还有做这种刷破的处理，袖子的地方也有，真的整件超有味道的。然后除了它的面料是有这种水洗感之外， logo 也一样呼应了面料本身，是做了这种比较做旧的感觉。它的版型看起来就是一件宽松版的大学 T 嘛，可是呢它的下摆螺纹是这一种收很紧的螺纹，搭配上的时候它就可以把螺纹往上拉，变成是比较上宽短下长的搭配轮廓，综合版型跟颜色还有这些小细节的设计，这件拿到我会觉得一定要入手。再来 This is Never That 另外买的东西呢，就是这一套棉质的连帽外套还有卫裤，因为上一次去日本的时候就已经被棉裤的一些搭配烧到，然后看很多日本的搭配更烧更受不了，这次去韩国呢看到了这一件绿色的棉裤，就觉得这件棉裤版型很好，面料很挺，然后本身也是一样带有一点的水洗效果，就是微微的做一个颜色上的层次感，这样棉裤不错，就想说要不要干脆一口气连连帽外套都买了，就买了一整套。连帽外套一样是厚实的面料，版型的话就是做了宽松短版的造型，然后它的下摆跟刚上一件一样，你把它的拉链拉起来之后，下面会变得很紧，就可以把它往内卷或是往上拉，变成是更明显的上宽短下长的轮廓。然后它的拉链呢本身还是双拉链的设计，所以你可以把下面拉起来，搭配方式再变化一种，所以这一件它一共有三种变化。只是我的裤子，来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的棉裤，它应该是绿色，微微的水洗，但它这一件洗过头，这一件绿色它的这整个地方褪色了，已经变成是这种橘色的褪色了，这绝对不是他们本来该有的洗旧，这绝对是洗过头。但当我发现的时候呢，已经是我回到台湾拿出来上身的时候了，所以根本来不及换，所以任何品牌都还是建议你们稍微检查一下，比较不会发生这种状况啦。再来下一个，相信只要稍微认识韩国的人都会知道的墨镜品牌 Gentle Monster， 这一支它的名字叫做 Rococo， 应该是这样念。 Gentle Monster 应该大家都不陌生啦，就是一个在2011年所创立的韩国墨镜品牌，他们其实在刚创立的时候就是在韩国当地有知名度，还没有红到这么夸张，是一直到了2014年来自星星的你里面的女主角戴他们的墨镜之后，才整个红到全世界都超级红。至于那一部影集的话，我没有看，唯一看的韩剧就只有《黑化律师》而已，然后结尾超难看，有看的话欢迎在底下一起骂好不好，结尾真的超难看。回到墨镜的部分，虽然我没看韩剧，但这个牌子我认识的契机则是他们之前跟 Ambush 联名的那个超级帅的墨镜，就对这个品牌的设计为之惊艳，他们的设计真的超酷，他们在联名款都会做超级夸张超级浮夸的设计，但是那些浮夸的设计又莫名可以融合在日常的搭配里面，真的是超级厉害的。因为其实墨镜我自己已经有蛮多副，都是比较中规中矩的方框啊或是圆框，一直没有这一种窄一点造型感再更强烈的墨镜，就决定这次去韩国一定要选一支，然后就选到了这一个，它是比较有轮廓的，就可以再把我的脸的圆润感变得没那么呆板，会多一点造型的，所以最后就选了这一支。然后颜色的话是军绿跟棕色的综合体，然后旁边我再放了一个金属的配饰去做点缀。这一支目前回台湾戴一阵子，我真的非常的喜欢。韩国有趣的话，这个墨镜品牌也是可以买，而且他们的价格也比较便宜。像我这一支的话，官网卖国外的定价呢是快10000块台币左右，但现场买的话是7900，就是省了2000块。然后买他们的墨镜，他们的店员都会现场根据你的脸型帮你去调整他们的墨镜样子，因为他们的材质是使用了板材，是可以根据脸型去做细微调整的，所以他们会帮你调整到完全符合脸型之后，
后再把它包装收好交给你。这个调整的服务呢是全球都有的，所以你等于在韩国买了之后，世界各地都可以使用这个调脸的服务，超贴心的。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这一次在韩国算是冒险发现的新品牌，第一个就是在现代百货 B1 发现的这一家 Namer Clothing 的品牌。这个品牌我觉得它很酷的是，这品牌他们的官网 IG 的形象啊，他们的品项都是比较偏向工装、军装、街头感的单品，但他们的 model 是请比较有年纪的大叔跟年轻人来搭配，在年轻人身上会比较潮流、比较街头一点，但在老人家身上就变成是一种街头的单品，更成熟、更有成功男人的样貌，所以这牌子他们的形象还蛮有趣的，有街头感，但是又保有了成熟的精致感。单品的话，我这次入手的就是这一件牛仔外套，还有成套的牛仔裤。首先是外套，它是做了宽短版的造型，然后它的设计呢，也不是一般 Levi's 那种 Type 3的样貌，就是现在比较常见的牛仔外套的样子，它是属于 Type 2的牛仔外套，口袋会在下面两个地方是有带盖的口袋，样貌会比较复古一点，我自己觉得这样的版型比较好看。除了正面之外，再来就是它在背面的地方，右边左边都各再多了一个打折的设计，让你的背面可以再更蓬一点，宽短的版型也可以在搭配上让我的轮廓即便是宽松也不会看起来很矮，还可以稍微提升一下搭配的比例。裤子的话呢，它一样根据外套是做了比较宽松的轮廓，我本来会怕我穿它太长太浪，但它的设计还蛮有趣的是它的裤裆做的比较长，因为我平常习惯穿低腰，所以穿低腰的时候可能裤子的裤脚就会太长，但拉到正常腰的时候，我会担心会不会裤裆变得不够长，导致我的衣服下摆盖住裤裆，整个人比例没那么好，但它的裤裆做的比较长一点，所以即便你把它拉到正常的腰，裤长刚好之后也不用担心裤裆会太短容易被衣服盖住。外表虽然比较普通，但它的版型我觉得是有设计过的，并没有表面看起来这么的无趣。那其实我自己买衣服也买了很多的款式，以前都会一直追求说单品的独特性、抢眼性要很足够才会想要去入手，但后来发现其实每个品项都太过强烈的话，反而会互相打架，有时候买这种比较素面、微微在版型上有设计、有巧思的单品，反而可以让你那些比较浮夸的单品再更跳出来、更加分的感觉。这两个东西它虽然单看的抢眼度跟吸睛度并没有这么的强烈，但依然是我这一次在韩国买回台湾后非常常穿的两个单品。再来本次的战利品 Last One 就是这一个，一样是我新发现的韩国品牌 AECA。 这个牌子我在现代百货逛到，但我影片那时候逛太开心，我忘了拍就没有拍到，跟大家说一声不好意思。但一样这牌子我很推，大家可以去逛一下，它一样是在现代百货的 B2。这个牌子的风格呢，从 IG 来看也是比较偏向街牌的调性，有工装、有街头，也有这一种稍微比较没那么硬派的品项。然后除了基本色之外，他们还蛮大胆，会使用一些比较跳的颜色，像绿色、红色、黄色等等的，是一个色彩比较缤纷的韩国算街牌或潮牌吧。那我买的这一件呢，就是一个针织材质的衬衫，它远看是一件全黑的针织材质衬衫嘛，但近看会发现它的上面织纹是用了横向跟纵向，变成了满满的棋盘格的编织衬衫，然后左胸口有印上了一个小小的 AECA 的刺绣在这个地方。这一件的设计我真的是一看就完全爱上，因为这一种类似的设计其实以前我是有看过，但他们的版型我完全不适合，都是欧美品牌推出的，它的版型会比较偏向是窄长的轮廓，矮的人穿真的超悲剧，又显矮又不好看，但他们呢是以这样的轮廓出发，变成的是宽版的造型，这样子的轮廓我就非常的适合了。这一件我是拿到了 L 号，穿一个比较 oversize 的样子，然后大家可以猜一下这件多少钱。这一种针织衬衫，然后是特殊的织法的，有厚度有分量的毛料，这一种材质再配上这个设计啊，可能欧美或日牌，我觉得啦，基本就是4000起跳，可能4000，甚至好的牌子可能要5000或6000，就是不便宜。但这个牌子这样子的设计，这样子的面料，打折下来只要2600，真的非常的
划算，而且它虽然打折后是2600，原价也不会到太贵，3000块左右，也不会是贵的价格，所以就是一样，欢迎大家可以去逛一下 AECA 他们在现代百货的 B2。最后想跟大家再分享的东西，它不是我在韩国战利品，但是是我今年给自己的生日礼物，跟大家预告过，但还没有给你们开箱看过，就是这一个来自 13 Lucky Monkey 所推出的骷髅戒。认识我的人就知道，我是一个超级喜欢骷髅元素的人，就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骷髅对我来说有种莫名的吸引力。但偏偏我自己平常搭配又没有这么硬派，搭配骷髅的话就会没那么适合。但他们家的这个骷髅，我觉得就很适合。这个品牌也做了很多很厉害的骷髅头，有比较写实的设计，也有比较未来感的设计。再来就是像这个，它是比较形象化的设计。这一颗戒指，它并没有到很完整的雕刻出很写实的骷髅，就是透过了一些线条切割，哎，把它变出骷髅的样子。所以这样子的轮廓就能够看出是骷髅，但是搭配在我这一种比较没这么强烈的风格里面，也不会到太突兀，是可以融入的。但如果只有这样的话，我也不会特别选它当做是我的生日礼物。再来就是它非常酷的地方，就是这个品牌是可以接受客制化的，你可以他们品牌有推出的戒指或是款式，给他意见之后，他会帮你微微的做客制的调整。那像这个的话，我就是以它原本的轮廓上，在右眼的地方里面刻了1月5号我的生日，左眼的部分则变成是一个金色的笑脸，然后旁边还有再加上我的英文名字的开头 K 的这一个字，应该是我至今入手的全部骷髅里面我自己最喜欢的就是这一个了。它有我喜欢的轮廓，也有我自己独一无二的样子。这个戒指呢，我是在台北的 Bianco 入手的。然后跟大家说的是，如果你们跟我一样想要去做这种微客制的话，大概会需要等到1-2个月的时间，大家就要保持一点耐心。但你问我值不值得，我觉得超值得。毕竟你可以以一个自己喜欢的轮廓加以改造，变成是自己独一无二的品相。即便要我等半年，我也是完全愿意，好不好？所以如果是跟我一样对于骷髅有爱好的话，这个品牌 13 Lucky Monkey 可以认识一下。那想买的话，就到台北的 Bianco。以上就是本次的韩国战利品分享，在这边我要再次为我之前对于韩国不好买的这个刻板印象深深的一鞠躬。看看这一些，韩国真的没有不好买，即便是一个喜欢日潮的男生去韩国，你还是有东西可以买的。还不知道去哪逛的话，可以回去看一下我的 vlog， 里面就有做了一个我非常完整的逛街记录。不知道这一次我的战利品全部里面，大家哪一个是你们心中觉得最好看、最有印象的，欢迎可以底下留言分享一下。好啦，这样我喜欢的，不要忘记我频道还有 IG， 然后小铃铛，能看我新影片。那这样，我们